Hello， 欢迎来到甜品时间。今天五妹要跟大家分享如何制作提拉米苏。请查看配方表，一定要用无菌蛋来制作提拉米苏哦。无菌蛋是经过巴斯消毒的鸡蛋，所以鸡蛋里面有害的细菌是非常少的，这个鸡蛋是可以生吃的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一杯咖啡，你可以自己调配你自己喜欢的咖啡。我这里的分量是一杯的水，两茶匙的咖啡粉，还有一茶匙的糖。咖啡尽量泡苦一些，这样等下和我们的提拉米苏的 cream mix 在一起的时候就不会觉得太甜了。咖啡准备好后放在一旁晾凉，把蛋黄和蛋白分别分到无油无水的碗里。首先把蛋黄和一半的糖倒入一个盆里，然后把它们搅拌均匀。搅拌至看不到糖后，加入马斯卡彭奶酪，继续打至细腻为止。充分的搅拌均匀后，我们就来准备打发蛋白。把蛋白倒入一个无油无水的盆里，然后把糖分三次加入，把蛋白打发至实心发泡就可以了。记得在打发蛋白之前要把打蛋头清洗干净。蛋白打发至提起来有一个小沟，或者可以把盆倒扣，看蛋白会不会掉出来。蛋白打发好后，把蛋白和蛋黄糊充分的搅拌均匀，记得一定要用翻拌的方式来混合哦。今天这个配方是没有放酒的，如果自己喜欢有酒味的提拉米苏的话，可以自己额外加入哦。蛋白和蛋黄糊混合均匀后，我们的提拉米苏 cream 就完成了。把提拉米苏的 cream 倒入裱花袋里备用。把我们刚刚煮好的咖啡倒入一个盘里，然后全部的食材都准备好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组装了。把手指饼干沾上一层咖啡，记得手指饼干沾上一层咖啡就要拿上来了，不要把它泡在咖啡里哦。模具里铺上一层手指饼干，然后再铺上一层提拉米苏 cream， 接着再把多余的泡泡震出来，然后再撒上一层巧克力粉。巧克力粉撒完后，就可以把我们的提拉米苏送去冰箱冷藏一天。江江，今天的提拉米苏大功告成，一起动手做甜品，我们下周末2点见哦，拜拜。